陈文茜最近到高雄去啊，代言观光啊。那他最近提出了很多个点子，包括了十二项爱情产业链的建议，爱和要无人机送情书，秃头时尚街，博二 AI 市集，卖菜郎网络版，草地音乐节，好多。打狗英国领事馆，跨年烟火购物节，改造六合夜市为夜市博览会，乌鱼子佐餐酒大赛，高雄医疗观光等等，提了非常非常多的观光点子，因为他是二月份的观光代言大使。那在这一个陈文茜给高雄观光的情书，这场记者会连记者会都取成情书的名字，果然是爱情产业链，宣布他担任二月的观光大使。那陈文茜呢提了一个点子，因为韩国瑜一直说英文这个非常的重要，所以呢陈文茜提了点子，如果只会中文英文不够好，就算是杰出的天才可能会被埋没，所以他建议韩国瑜举办一个全台湾县市长的英文辩论比赛。那韩国瑜说他是不知道啦，林智坚林佑昌的英文实力好不好，但是 他知道我是不会输给柯P的，他的英文有新竹腔，怎么这么厉害、啊、什么是新竹腔啊？哎，哪边这个什么腔什么腔，这个龙介应该非常有研究，新竹腔的英文怎么讲啊？那台湾我新竹腔咱都有研究了，英文阁会当分台湾的地方腔，安尼哇，韩国的莫怪伊会当救国民党，知识渊博。因为昨我知影迄个陈文茜去高雄，佮毋知带伊一个阿姨啊，舅舅啦，带伊一个长辈，啊有真侪人伫个夜市啊等，想讲吼，啥物人要来，可能想讲韩国的要来，结果呢是无来，是等着陈文茜吼。啊！你讲无鱼虾嘛好啊，即尾虾阁比鱼较水吼，所以反正有真侪人。啊！你看伊即马对一月、二月，等每一个月啊，对白冰冰吼啊，到陈文茜到阿伯彭恰恰也要来，造成讲高雄，其实高雄即马并无实质收偌济钱，你白无？迄卡会贵，迄只准确嘛卡两千八五百栋吼，五十五卡会贵。就比我早一抓大陆较少个呀，吼！唔过，阮起这就是开始嘛，拍通，所以我带迄通路商入来。因即摆民进党就先惊讲，哎，我又搁咧做买办啦。我甲你讲，我四年来吼，五栋来啦吼，我卖两万三千几栋个往来。啊，即个余总裁就是讲，因当机时，我还没熟悉即间店，较六百间水果店尔，六百间，今年已经卖到四千间啦。啊！所以来本来要来买山啊，买玉井的迄个爱文，啊，结果迄天迄当来都风台，啊，风台你知影啦，果子山啊掉伫树顶哦，风台来摇，伊会提早熟，啊，熟起来了后你变要外销就无法度，所以单讲啊，佮有甚物果子，我就带去关庙看往来，哎，食到迄个呆龙十七号，就咱即马讲即个金钻的往来吼，伊讲哎靠，这往来真好食，甜度差不多十七度啦，啊，即个纤维吼。食到无像讲笋啊呢，会瓜啊是迄笋丝的纤维，往来有纤维，但是足绵足油了着。伊讲昆明海南甲大陆的往来，食完全无同，看起来同款，食起来无同。伊讲诶，即款往来我有信心难买，所以专去看即个往来农，因为咱知影中间，你往来即马伫大陆店哪一支卖偌济？卖四十五块的人民币，一支大概两百块的台票，一支往来哦。爱想来蛋白，但是因为写台湾来的，而且佫确实纤维好油，啊佫甜，比大陆好食，所以他对2015年呢卖425卡的货柜，2980栋；2016年呢699卡货柜，5890栋；2017年1050卡货柜，7350栋；2018年呢1000卡的货柜，7000栋。啊！大家就讲，哇、哦啊！民进党即马看我含只农民咧博感情哦，即候选人都清楚，讲贾良介搁咧学韩国路啊，拢咧用口号骗票。我想奇怪，还咧用口号骗票？伊讲好笑，有可能卖两万几栋的往来咧，对不对？啊，台南往来较几栋尔尔。我讲恁这个高井水鸡亚龙自带嘛，吼！啊，那恁个碰风起来就太无吧？你都唔捌，靠咧关心台南。哎，咱靠讲，干那关心台南，人这是对大鸟吼，一直买到阿狗，阿狗这个台南，甲大狗，对平阳开始买到屏东呢，安尼贵的靠有这个数量，而且啊，我带伊是
直接甲这王来龙去到横林看，伊要求安那，足简单啦。你当作人大陆的食品就是讲，第一你袂使有葫芦棒，咱的葫芦棒吼会较大较紧，会歹。所以你像你来咧食迄个果子，脑蓝葫芦棒会大较紧，但内底会较芳，较甜。甜啦，甜。吼，啊甜着，啊都营养甜着。第二，你袂使用气生剂，气生剂迄王来食起来袂酸。伊人讲王来就是啊小可会酸味。哦，啊会甜，迄个王奶较好食，所以你袂使讲为着要甜，啊你淋迄个气生剂，这两项袂使。过来三种农药你袂使用，那安尼你符合这个标准，我就甲你买。所以顶礼拜伊唔卡会派这个代表，咱就是和因直接对接，因是通路商直接跟农户接触，直接去正规，啊你靠帮助劳动条，唔免透过咱啊。所以因就当作讲，安尼啥物叫买办？哎，2,300,000，你敢知影？我一公斤啊，赚一块了啦！一公斤赚一块了，你敢知影赚偌济钱？对无？所以咱唔是安尼嘛，咱就是讲，互恁去对接，安尼落去吼，伊成本降低，大陆个消费者会当食到俗个好食个往来，而且量会阁愈卖愈大。到我要走，我就送伊乌鱼子嘛。我讲即今年。伊就同齐，因为逐当我拢有往来，都亲像大家家庭的聚会共款。啊，好朋友伊也来，我请伊食饭。伊甲我讲啊，啊，你们那个市长吼、哦，有邀请我三月要去访问的哦。你们的市长是黄伟哲还是韩国瑜？韩国瑜啊，你是台南的，你冇讲对起啦。伊就安尼讲，我讲啊，我都订单都拿了，而且我即个出去买往来，买往来算是。大邱这个王来伯，但是马总统去甲看，所以伊好讲，伊挣五十加了一两千万，伊都拢无买到嘛，无买到，所以因囝含我去讲，哎、欸，梁家你有够厉害，啊你也唔捌，你开王来，你会当讲干话，我唔捌，我已经王来，甲恁卖四五年是无卖到恁兜的安尼尔，吼、哦，所以伊去吼，人就会来看，人就准备上少甲买五十卡，至一百卡会，安尼伊今年就加差不多两三千万，而且。拍底的收入，伊就袂了钱啊！所以韩国的伊今仔日到甲这个百果园的余总裁来，我偌心塞呢！我怎啊吼拜托马总统，我讲你即马去看这個王来伯啊吼，啊希望伊今年王来会当卖较好对无？啊我拜托你做一件代志，伊讲啥物代志？我讲你吼写，你给我写签一本册啦，我就叫签一本册送我迄、那个。余总裁，这个就是八哥园，伊即马要上市啊！这个总裁，吼、哦，阿妈总统个写啥写？惠我农民良多啦，吼、哦，照顾咱台湾的农民。哦、我上次问，伊是真欢喜啊！咱是安尼咧交陪，尤其呢，阮去了就当迄个林先生的面头前吼、哦，我讲来来来，订单写好啊，签落你五十块会几个兄弟签一下。伊要签呢，因公司的法务组讲。总裁，这个不能签呐、啊！我讲阿贤呐，他说龙介兄是我兄弟，不行呐、啊！我们现在要经过法务审查，你要签任何字，要经过审查啦。因为上市嘛，都别当变别当很难签用嘛。伊讲不要紧，安尼吼，你们回到台湾，我就随派人去看，物件啦会使，就出货。今嘛要出，伊讲元宵就要出第一卡柜啊，所以阿伯五十卡足紧就出去。尤其咱今嘛台湾的农民真厉害啊，因为咱这崩火会当延期哦，所以。一年烫天，往来是爱做13个月才成的。即马高雄因则是安尼，一年烫天你拢会当食到往来。所以韩国路迄只船啊，准备好就对啦吼。即马一礼拜啦，一班啦。我讲的，即个观光代言的人啦，乐意。城市还袂赚大钱，但是啊，每一个摊贩，伊心里的，你即马问高雄人，伊就感觉已经赚到钱啊，迄气氛就出来啊嘛，这就是。歌咏的唔忙甲快乐的气氛拢出来啊嘛、嗯，所以少廷真的有吗？有欢乐的气氛呢？我们在希望，应该是说现在高雄人好像看到一个曙光啦，至少有一个希望在前面啦哈。只看龙介卖美翁来，人家美要人家对翁来做了解，这凤梨要13-14个月才能够成熟，就采收。那从2016知道哈，2016之前。高雄、屏东真的种了很多凤梨，因为那个时候大陆的买气很旺，就在小英政府上来之前，所以你看，2015年底甚至2016年初种的凤梨很多啊，到2017、2018，瓦拢没处理，这就是他们痛苦的地方。然后
现在等于韩国一上来哈，给大家一个期待的是说，至少他相信东西是过得去的。他二零一六年蔡英文说维持不变，什么都不会改变，跟马英九当总统都一样。但是后来大家发现被骗了，那变很多啊，我水果也卖不过去，农产品也卖不过去，商品都不要都起，两个不要都礼拜，这是高雄这两三年最真实的写照嘛。那韩国瑜前几天那个2000多万那个船哦，我要先跟大家观众朋友讲，那是第一次船直接开到中国大陆去，过去是走小三通，是要再从金门再过去，时间上面缩短很多了，缩短很多，而且这个是有象征性的意义，它是直接到中国大陆平潭上面去。好，那这个代表什么？那当然是早上出发，下午就到。那未来如果这个船帮是定期的，并公，不要说高雄啊，像农界讲，可能台南、高雄、屏东的货都可以这样子过去啊，哈，啊，这就是韩国瑜讲的呀，我高雄没有围墙，只有道路，他希望把高雄或者南部的农产品、渔产品都能够出得去嘛。所以我干嘛？昨天我看到林卓水先生讲的那句话，他说还不到发大财啦，哈，但是我说厉害了，高雄发大财了，我是希望林卓水先生到高雄住。住一个月看看，你们也要邀请他当观光代言大使？应该要，应该跟那个潘局长建议一下。我刚刚讲哦，你要来高雄，一天、两天、三天，这种不准。这个我们委员也是高雄南部上来的，屏东，屏东，屏东，高雄，高雄的隔壁。高雄在这十几年，以我们当地人的感受哈，它是每况愈下，一直往下。你卖讲韩国瑜动算以前亚旗亚无人，罗林无人，这都是事实啊。所以你不要只是看到高雄市爱河旁边种了花花草草，或者是说马路上面的树都维护得很好，说高雄变得漂亮了，但是高雄不喝碳价，大家还记得陈其迈委员的那个录影带，其实道破了高雄人的心声。高雄他是来生活，但是不能生存。所以你要真正了解高雄人的心态，你要真的到高雄住上个两个礼拜一个月，你看杂工到底高雄现在情况到底是怎么样？